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木一波。最近呢，网上呢很多小伙伴都给我评论嘛，留言就是问了很多的问题啊，我也就不截图了，我怕各位朋友会有一些不太好的联想，以为我在回怼或者攻击，其实真的没有。不管是面对一些攻击我的话呢，还是一些嘲讽我的话，我都不会有太多介意，因为这2年。拍视频的时间让我经历了很多，然后的话，我也认为，我也从心里认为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言论自由嘛。所以说呢，大家说什么的话，我都是可以接受的，因为每个人都有说话的权利嘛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今天要跟大家回答的是第一个问题，为什么很多人说我的录音设备这么爆炸？有一种特别炸的声音，就是其实我翻过来看视频的时候，我并没有觉得特别爆炸啊，因为可能我已经听习惯了，因为每天在剪视频的时候，经常会听见那种声音，是因为我们家的可能这种布置吧，不是像很多人的那种工作室，就是它背面会有那种吸音的墙，也没有那种专业的录音设备啊，或者是那种小蜜蜂啊。都没有，大家也没有看到我上面别什么。所以来说的话，这一期的录音效果应该会比我前2期要好很多。因为什么呢？这个是用我的手机在拍，华为的什么系列我忘了啊，反正挺好的一个手机。我自己用的手机也都是华为的。这个呢，就是我这一段时间以来让大家诟病的那个录音设备。就是因为它没有录音设备，所以我没有办法调它，所以我没有办法回答这个问题。这是一台很好的摄像机，操作非常简单，而且呢携带起来非常方便。我去成都带的也是它，可以拍那种类似于微距的镜头。就是如果客观的评价它的收音效果的话，虽然不好，但是的话，对于一些就是入门或者是中等级别的单反。如果你不给它配一个麦克风的话，它的效果可能还不如这台机器，而且它的防抖效果我觉得也不错。反正是一台挺好的机器，我在等它第3个系列出来，因为3系列嘛就可以自带插麦克风的接口了，这个是不能插麦克风的。唯一的操作就是在这点搁一层兔毛，或者是那种绒毛，解决它的防风。但是我家里又没有风，所以我也不知道这个杂音从哪出来的。我没有找到这个原因，我也没有办法跟大家解释。大家一定也会问一个问题：为什么我只有这一台相机？是不是对视频不够认真负责？其实真的不是这样。我有一台6D2，配的也是一个非常知名的博主，就是大家一定认识，做视频特别幽默搞笑，然后呢人气巨高的一个博主。他帮了我很多的忙嘛，其实很多的。现在特别有名的呀，上百万啊，或者快1000万粉丝的博主，就都特别友善。然后私下一开始做这个时候，都会告诉我不少东西，就我都学了不少东西，所以非常感谢他们。就是这为了不蹭热度，所以我不太习惯提别人的名字。所以呢，我只能说某知名搞笑的博主。人气巨高，他给我推荐这个镜头，但是呢，他给我推荐相机并不是这个佳能的6D2，他给我推荐的是80D，更加亲民的一个价格。但是卖相机的人给我推荐是一步到位的嘛。但是我拿回来这个相机之后的话，我就发现了一个弊端，我家里没有打光灯，这个东西的话很容易就调到它曝光过度，而且呢，这里面的调试的东西的话，我不是很专业，很复杂，调试起来，所以就显得拍人物的时候，尤其是拍自己的时候，那个颜色非常淡，这是从画面上来理解它啊。从收音上理解它，它会有那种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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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冲锋枪的声音。所以说，如果我要用它来拍视频的话，大家一定会更加无法忍耐，更加的暴躁对我的视频。这2款相机，然后呢，这个神秘的方盒子啊，这个并不是装我的6D2的，这个是装什么的吗？为了收音更好，我曾经买过这个网上好评巨佳的一个罗德麦，巨好，大家一看这边这个就知道了，巨好的一个麦，就是这么一个东西。它最大的优点让我来看的话，因为我没有感觉它的收音效果如何的好，因为我这个机器仍然有
拍完视频以后仍然有那种哒哒哒哒的声音，可能是这个镜头的原因吧。我暂时又没有钱换一个24105的 STM 镜头。关键的原因是什么呢？我不敢保证换那个镜头以后这个就一定没有声音。所以说呢，这个唯一对我来说的好处就是呢，我这种比较粗心大意的人来说呢，把这个麦直接插上去，然后把这个直接给连在上面，这个就直接会录音，进行录音。但是的话，我这么给大家操作一下吧，让大家近距离的感受一下这个哒哒哒的声音到底有多么的恐怖啊！我来用它录一段视频。这个是它在常态下的时候的声音，大家听见没有？就有那种嘶嘶的声音。多么的恐怖啊！我来用它录一段视频。当时在它对焦的时候啊，比如说拿这个，什么的，大家可以听见吧？这一面来录，就是哒哒哒哒哒哒的声音。大家可以听见吗？就是现在在自动对焦档，因为我不想说太多别的，因为的话，所有的解释都是苍白的嘛，有这么一句话。我只能说在尽我可能之内，是用尽了所有方法，也没有解决这个视频的噪音问题。而且的话，我选择这款相机，一个是因为它比手机确实要拍的画面更加的好吧，而且更加专业一些。怎么说，它也是个相机嘛，而且很多人用它。然后的话，但是其他人似乎没有这种声音上的干扰，我不知道是人家使用什么手段，人家也没有人会跟我说这些啊。这一套机器差不多是小2万块钱吧。虽然来说呢，这也是我攒了很久的钱买到的，但是依然没有办法解决这个问题。然后换了这个相机之后的话，还是没有解决这个问题。相对来说的话，用现在这个手机来说，是对我录音最好的一个帮助。所以来说，这一期我才会用手机来拍这个视频。这也算回答了大家为什么我的声音一直那么爆炸。这个唯一的原因就是我也没有找到。我现在还有2个解决方法，一个是使用那个传说中的24105 STM 镜头，是一个静音蛮大的镜头。如果大家能有对6D2熟悉6D2的朋友，或者熟悉6D2如何拍视频没有那种哒哒哒对焦声音的朋友，希望大家可以给我一个提示嘛。在这里也提前感谢一下大家啊。二一来讲，或者可以跟我建议一下如何拍视频才能没有杂音，因为我毕竟真的不是很专业，也没有那么多专业的人来提点我帮助我，我只是一个凡人，而且是一个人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尽人事听天命吧，这些东西我已经都做了，但是没有解决问题的话，我会考虑下一阶段的话买它的第3代，攒钱买它的第3代，然后插入我这个罗德麦，希望到时候能像很多博主说的一样，可以有一个对声音有一个长足的弥补。最后说一点，这个对焦真的是很慢。有很多的朋友说我拍那个实物的纹理还没有看到，是因为我看的时候它其实是那种，就是因为我是近视嘛，戴上眼镜也不会有太多帮助。虽然说看不太清，但我看清的时候，它已经是对焦虚的状态了。在这里也是很郑重的跟大家说对不起。然后的话，这一期要回答的问题已经回答完了，下一期的话要回答另一个比较尖锐的问题了。下期再见了。